2013英国中学生夏令营天津营开营。 相约好了在一起，我们欢迎你。我家种着万年青，开放你的窗。让火种为你留下回忆。 陌生熟悉都是客，人情不用距离，第几次来没关系，有太多话题。欢迎你，为你开天辟地，流动中的美丽充满着朝气。 一直走，往左拐，便利点。这个我们这是最低价。是 Hanyu My Dong Xi Pian。 大门敞打开，开怀容纳天地，岁月绽放青春笑容，迎接这个日期。天大地大都是朋友，请不用客气，花一世情带笑意，只为等待你。 绽放青春笑容，迎接这个日期。天
大抵达都是朋友，请不用客气。由国家汉办主办的2013汉语桥夏令营正在天津举行，来自英国13所学校的79名师生在天津营的活动中开始汉文化的体验之旅。参加汉语桥夏令营的这79名英国师生大多是首次来到中国，今天上午大家分批走进古筝表演、茶艺展示和京剧脸谱绘画等不同的汉文化课堂，第一次接触中国韵味十足的民族文化活动，让他们大开眼界，打开了我看世界的另一扇窗。乐器、茶还有文化都与我们有很大的不同，我非常感兴趣。为了让他们的中国之行有更多收获，老师还为参加夏令营的每一位外国学生都取了一个别具新意的中国名字，并教他们用中文写出自己的名字。自2006年开始，汉语桥夏令营活动已经累计接待了10000多名来自世界各地的青少年。今年天津与北京、陕西等五省市共同承接了夏令营活动，英国中学生在天津期间除了课堂教学外，还将参观古文化街、文化中心等天津特色景点。有梦想谁都了不起，有勇气就会有奇迹。欢迎你品津古尔文化，看见世间美，人快乐爱自己，是快乐汉语。我爱天津，我爱天津，天津天津，我爱天津，我爱中国，我爱中国。